钱江在921发动机拆机，来看看能卖7万的国产车。从发动机的角度来看看它值不值啊？黑盖子打开，里面是这个样，然后这个盖里面还做了个隔热棉。我提前说一句啊，911这个发动机，它是整个钱江体系里面，除了1130和899，就它的堆料是最猛的。来看一下，这里面有个 MV 标志，那个921的群里面让我一定看看里面有没有 MV 的标志。离合用的是滑动离合，然后离合上的标记打个479，但是这个机型是473，所以有没有可能赛1000也出来了？479就是赛1000，能确定的是欧版的赛1000，它俩的离合是一样的。钱江的机型怎么看呢？465就是4缸65缸径，指的是赛600；467就是4缸67缸径，指的是赛800。这赛921就是473，欧版赛1000就是479，明白了吧？嗨，这个推杆可真长，离合的分离呢就靠它了。同样呢，比如说2开头的就是2就是双缸，后面就是缸径，大家会看了吧？看一下它的离合片，离合片的材质呢也是纸基离合片，这个离合片是日本富士的。钱江现在呢都自己造离合，之前赛800是的，这个921也是的，这边做了一圈加强筋。离合片呢就是采购富士，看一下它的离合大骨啊，这个齿轮是跟超越离合器接触的，然后这个小的呢是驱动这个机油泵的，最外圈呢是被曲轴驱动的。这个是它的机油泵。有人问我赛921会不会链条打箱体，这下你们看明白了吧？它连机油泵链条都没有，它是齿轮直接驱动的，所以说这个问题的话大家不用担心。看一下它的轴承8环的，看看这机油泵上面也有 MV 标志，这个机油泵得拆掉，不然的话影响分箱体。看看它的机油泵泵体个头也不小，果然价格到位了，能多给你点零件。看看这个螺丝上面都有保护套。这台发动机的马力呢是129匹，最大功率95千瓦，在1万转的时候爆发，扭矩是93牛米，在8000转的时候爆发，所以这台机器的动力是偏高转的。921的车主都知道啊，它的前段确实比较顺，转速一起来后段是比较猛的。好，打开缸头盖，咱们看看缸头里面，凸轮轴呢是合金钢的，然后是2度的倾角设计啊，为了提升这个燃烧效率。看一下它的胀紧器装在这里，说明它的凸轮轴是反转的，并不是由曲轴直接驱动的。我转一下发动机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大家注意看我扳手旋转的方向，再看一下凸轮轴转动的方向。这个石灰链呢用的是滚筒链，给人感觉比较老，因为现在的发动机都用齿形链了。这个石灰链的品牌是 DRD 的，进口的，而且我听说就因为这个链条直接影响了921的交付。这个石灰链的布局是在中间，所以呢对我们维修角度来讲的话也是不大友善的。更换石灰链要么就是用节点器，要么你把发动机拆翻。不过好在这个石灰链用的不错，所以说中期或者短期呢应该不用太担心它。这个缸头油道呢是个外置油道，是通过整个管子上机油来到这个缸头里面，然后给缸头凸轮轴进行润滑。放眼钱江整个赛系列，目前也就是这921用上了合金钢的凸轮轴，然后它的气门挺柱也用上了 DLC 工艺，这个跟赛800保持一致。这里呢是它的节温器，摘掉它的外置油管，把它的缸头拿下来，看一下它的气门，气门挺给力，跟一些欧洲的性能车用的气门材质一样，这种一般都叫气阀钢，就是高碳高个的马氏体不锈钢啊，简单来讲就是一种耐热型的不锈钢。这个气门材质可以，7万块钱的车给这样的气门行啊。再看一下钢体，这个钢我去年就在配套厂家见过，确定是电镀陶瓷气钢，有的粉丝应该是提前看到过，因为我发出来过。好了，大家欣赏一下这个电镀陶瓷气钢，这玩意儿耐磨耐高温，就是万一坏了成本高。最简单的检验电镀陶瓷气钢的方法就是用磁铁，要是铸铁钢的话啪的一下就吸上去了。电镀陶瓷气钢它只有微磁性。好了，看完气缸再看活塞，这是锻造活塞，活塞的配置也是给到顶了，正挺产的。那顶部是做了微无氧化处理，裙部是刷石墨。再看一眼活塞环，活塞环是东亚的，采用了 DLC 工艺的，这也是目前市售里面找不出比它好工艺的活塞环了。看一下连杆小头是相同的，一般厂力机啊专注于性能的连杆小头都会相同，我之前拆机那个 KTM 里面它就有，2冲里面是比较常见的。这个连杆真可以，这个中缸缸头部分就等于拆完了。大家发现这左面是空空的，这里面呢没有东西，只有一个触发盘。它的发电机呢在这里，就是磁电机加线圈，当然超越离合器也是在这个位置。小盖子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到了吧？这就是它的转子，这里面呢是线圈，这样就可以发电了。摘掉它的马达，这是它的水泵。说到水泵忘记介绍了，这个东西大家是不是有人以为它是水冷器？它是有冷气，
这台发动机呢是水冷加油冷双冷，它的水冷器比这个大得多。拆掉它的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的拆解方式跟那个贝纳利的752、1130啊、899啊是一样的，就这样整个端出来的。啊，主轴、副轴、变速凸轮、波叉都在上面。齿轮的材质呢也是相对要好一点。我这次前年发布的时候介绍，这个齿轮材质用的是18合金木钢材。然后变速箱就这样掏空了，大家看一下。去年重庆摩博会我拍这台发动机的时候，我说这地方鼓个包，它仅仅是鼓个包。结果这次我被打脸了，给钱江说一声抱歉。至于为啥呢？是我太草率了。继续拆给大家看看吧，看是因为啥。掀开机油底壳，这里面又看到了一个 MV 的标志，这是它的机油滤芯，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当然更换的时候不需要拆机油底壳啊，刚刚机油底壳下面有小盖，打开小盖就行了。这是一个机油泄压阀，拆掉机体螺丝，上面就可以分箱了。打开它的箱体，看一下曲轴瓦，这个曲轴瓦一共有12片，一般都是10片，这个多2片，这样看上去用的也是同级瓦。抠一个瓦片下来看看啊，用的是日本大同的。这样我们就能看到了，齿龟链不是挂在曲轴上，是挂在中间一个过桥齿上面，所以曲轴转，凸轮轴就反转。为什么说我草率了呢？这家伙居然有平衡轴，大家知道不？奥古斯塔的920并没有平衡轴，加了这个平衡轴，曲轴就要重新设计了，箱体这一块也要改，等于是个大工程。你又包括整体箱体的宽度、钢体钢头的宽度，说不定都要动啊。这里是它的超热离合器加过桥齿，所以说这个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我以为它跟奥古斯塔920一样，仅仅是鼓个包而已，这下打脸了。不过钱江这一操作确实挺给力。看一下它的平衡轴瓦，用的是祥生贝克的。拿下来连杆，再看一下它的连杆瓦，连杆瓦跟曲轴瓦一样，用的都是大同的瓦。齿龟链忘记拍了，拍给大家看一下啊 ，DRD 的。看一下曲轴，根据这里能判定它是断档的曲轴。好了，这就拆完了，到了总结部分了。让我比较惊喜的是，这个机器相对于原型机，钱江把平衡轴给做上去了，这一点很给力。在用料方面，这台机器的用料确实很好，基本上这个发动机的用料是给到顶了。进口的同级瓦、合金钢的凸轮轴，还有这个耐热型不锈钢的气门，做了 DLC 工艺的气门挺柱，锻造活塞也上了， DLC 工艺的活塞环也上了，然后电镀陶瓷气缸， DRD 的进口石龟链等等，用料确实挺顶的。整车7万的售价，发动机给这样的用料，这钱江还算良心了一把。当然咱车友的心声，你要是便宜点不是更好吗？对吧？对了，更换滤芯的话就打开这个小盖。还有就是这个机器的密封圈比较多，比如说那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这边还一个，你这边也有封堵，所以说对装配也是个考验，对密封性也是个考验。你看这边也是密封圈，还有好多没拍的，这里呢也有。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的给咱点点赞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本期拆台赛克龙的 RT2，也可以说是 RT3的发动机，因为他们俩的发动机是一样的。这个机器的型号是宗申的 XQ250。上次拆的赛克龙 RX600 的发动机，那个机器用料还是可圈可点的啊。这次来看看这个踏板的，这个传动呢用的是济南宏正的传动系统，像轻骑铃木、豪爵铃木，他们的传动也是宏正的。看一下它的普利盘和普利珠，现在普利珠都是用这种高分子材料做的了。踏板车的发动机用来通勤代步的比较多，所以说踏板的发动机正常来讲不会像挡车那样去堆料、去堆锻造件。当然改装和跑比赛除外，也不是没有性能踏板，用途不一样嘛。看一下它的钢头结构是一个双凸轮4气门的结构，之前拆它友商的那个发动机那个是单凸轮4气门结构。你说宗申家的合金钢的凸轮轴是管保的吗？踏板也给用上了，合金钢加上氧化处理。它的凸轮轴的轴承用的是日本的 NTN 的，看一眼这个轴承的产地是在我们国内产的，能看清吗？上面打的叉呢。好，这个轴承也挺让人放心，某家姓本的350的凸轮轴轴承就不太让人省心。气门用的是大东的气门，这宗申的凸轮轴能给到这配置，我现在非常期待他们家的680啊！看它的钢是铸铁的钢套，国产踏板现在还没有上电动陶瓷气缸的吧？看下这个活塞是正挺的活塞，活塞的曲目是刷了石墨，确认下 NY 是正挺活塞。活塞环呢用的是日本锂盐的，产地是我们厦门的。对了，忘记说它的皮带了，用的是日本板东的皮带。这款发动机是宗申赛克龙和这个韩国大林共同合作开发的。好像刚过完年，这赛克龙又出了 RT2 智享版是吧？也是这款发动机。当然有人会问这个车有啥缺点，由于我还没试驾过，所以说这个方面大家可以去看看别的博主，看看它的机油泵链条
是山水的机油泵链条，宗申都比较喜欢用山水。单缸机还是比较好拆的，可以分开箱体了。看一眼这个曲轴轴承，这个曲轴轴承呢，用的是我们台湾省的 TPI 的轴承，产地也是台湾省，然后是 C3 油动间隙组的。了解轴承的都知道 TPI 的轴承是很不错的，包括轻启铃木、豪爵铃木的发动机里面也在用。看一眼这个曲轴，用的是我们江苏刚阳的曲轴，刚阳曲轴也不用过多介绍，实力很强。宝马、KTM 什么的曲轴也是刚阳在做。石龟链用的是山东青岛正和的，大家看一下这里。这个发动机带平衡轴，踏板车里面带平衡轴的并不多，而且这个错齿也给你安排了。挡车单缸带平衡轴的是一大堆，踏板车就是没那么普遍。再看一下它的齿轮箱，是主要看看它的轴承，掀开它的盖子，看一下，也是我们台湾省的 TPI 轴承，跟曲轴箱里面的使用的是一致的。轮轴这块用的是合金钢的啊，这个是正常操作啊。踏板的轮轴基本上都是这个材质，齿轮也采用的是磨齿工艺。拆完了来个总结啊。都担心价格内卷，发动机用料会缩水。目前这样来看呢，是不用担心缩水这个问题。然后宗申的这台发动机，这个用料对于它的价格来说，称得上物有所值是没毛病的。这台发动机是我问厂家要来的，试售版的。如果有人担心特工的话，这期视频你可以作为参考。后面我或者是同行拆车主手里面的发动机再做确认。懂行的都知道，发动机是不会做所谓的什么特工，因为这里面挺复杂的，不是 ECU 刷一下就行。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本期就到这里。本期拆一台100公里3秒俱乐部的赛550S 发动机，看看它凭啥能到100公里3秒多。外观方面呢，大家就很熟悉了，依然没逃得过502的外观。那里面又是什么样呢？好，一边拆一边说吧。采用的是滑动离合，这个离合呢是重庆的长兴离合，国内大排量的滑动离合几乎被它给拢了。离合片呢是进口纸级的离合片，因为长兴的离合片一直都是日本爱丽丝的。这边的结构跟502等于是一样的，没有做什么改进，但是前娘直接给你放了俩错齿，一步到位，省得你后期去改了。大家都知道错齿的声音是比较好听的，你看俩都有，主驱动齿和平衡轴齿都给你上了，所以这个赛550的发动机声音还是比较好听的。之前的302、502去改错齿还要花销一笔呢，就直接给你一步到位了。看一下主轴轴承，浙江8环的 P5 级 C3 油动间隙的轴承。同样呢，这台机器是从钱江的礼盒来的，老款的赛550发动机我也拆过，也有视频，到时候发出来给大家对比一下先开它的天灵盖，确实这个赛系列的发动机，大家先看看这个压盖，感觉这做工确实比以前的502要好不少。这是502的，大家对比一下，是不是要细腻一些？所以在发动机方面，钱江还是想进步的，也确实看到了做工方面的进步。当然，一下子指望它变成个完全体也不大可能，慢慢来吧。好，凸轮轴比较常见的材质，这个就不多介绍了。前年还有个追550的发动机，追550的发动机外观跟这个赛550虽然长得一样，但是呢，它是个双缸同步机，曲轴角度还是有差距的。看一下它的活塞，顶部是做了微弧氧化处理的，隔绝高温的效果比较好。赛系列双缸这个微弧氧化的活塞应该是做了标配，都是的啊。那它是不是锻造活塞呢？这种状态还是看不出来的。继续往下拆吧，拆掉磁点机盖，摘掉它的过桥齿，转过来继续拆机油底壳。这个机油底壳还是熟悉的味道，跟502还是一样的。摘掉它的机油滤网，下面就开始分箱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曲轴角度。好了，大家来看看这个曲轴角度吧，是270度夹角的。这种曲轴夹角确实比较方便它做出来100公里3秒多的加速。你摘掉它的平衡轴，平衡轴的角度肯定跟曲轴的角度是一样的了。看一下主轴这边的轴承是我们台湾省的 TPI 轴承，把连杆拆下来，看一下它的连杆瓦，赛系列的瓦片用的确实比以前的要好，果然没错，是日本大同的同级瓦。断掉它的曲轴，来看看它的石龟链嘛，是正和的强化版的石龟链。再来看一眼曲轴瓦，曲轴瓦改了，对比老款的赛550，它是改成了凯达的同级瓦。老款的550用的那啥瓦我也不认识啥品牌的，后面展示给大家看吧。好了，看一下活塞，活塞曲目是刷了石墨，重点看一下这个活塞的结构，确实是颠覆了以前的设计，采用了轻量化的设计结构。活塞品牌是山东正挺的，这种结构一般都是锻造活塞用的，主打就是轻量化。当然这个活塞只是用了它的轻量化，不是锻造活塞啊。看一下活塞环，第一道环是东亚的 DLC 工艺的活塞环，然后第二道环是采用了 PVD 工艺的环，这次挺好，双工艺都用上了。
它的气缸呢用的是铸铁钢套，不是电镀陶瓷钢。他们家的752和赛921是电镀陶瓷钢。好了，来个总结吧。它的连杆瓦呢比502用的好，用的是日本大同的，502用的是国产的凯达的瓦片。然后它的曲轴瓦相对于老款的赛550算是升级了。然后是活塞这一部分做了一个轻量化的设计，这活塞曲目跟锻造活塞一样小，确实有利于增加活塞的线速度。还有就是这个双错齿，满足大家的声音需求，省得大家再掏钱去改了，是不是？缺点呢就还是502那个样子，不够新颖。好了，后面我把这个老款的赛550视频也放给大家看看，感谢大家观看。本期拆台赛克龙的 2X600 发动机，这台车的拆机呼声很高，所以我就尽力给你们搞到。汽水确实感觉不错，你们感觉呢？我说了不算。这2024年的首卷就是从这台车开始吧，怎么都没想到能做出来2万多的价格。好，看一下它的离合，品牌是日本富士，产地是印度。这价格我以为上的是国产离合呢。离合片是直击离合片，这个不用说了。不说这离合多好，首先富士的离合它就不便宜，汽油泵链条山水的。下面开始拆缸头，因为大家看这个机体啊，跟这个本田500长得很像，你也可以说是一样，但是这缸头长得可就完全不一样了啊！它是没有摇臂的，凸轮有4个凸台，本田的 CB500 是有摇臂的，凸轮是2个凸台，有摇臂就没有挺柱。赛克龙呢，这个是有挺柱的，这个凸轮轴的压盖也不一样，这个是一体式的，本田的 CB500 就是分体的，这缸头改的真叫亲妈都不认识了。好，再看一下它的凸轮轴，这个凸轮轴就给人感觉很惊喜，合金钢加氧化处理。问了凸轮轴的供应商，告知是42落木钢，2万多块钱的车，凸轮轴给你用这材质，你们说惊喜不惊喜？同级别的别的发动机，凸轮轴确实都没这么好，哪怕是本田的 CB500，它也是球膜铸铁的，它的气门挺度还用上了 DLC 工艺处理。这样再看本田 CB500 的，这缸头看起来是不是就完全不一样了？一般气门挺度都是不需要加工艺的，它这个还给你加了。继续往下拆，看还有没有惊喜。当然这也不是吹，毕竟厂家用啥我才能说啥，也不能乱说，对不对？气门呢是大东的气门，也不是说我说它是什么材质，它立马就变成什么材质了。你们是肯定也有认识的。看一下它的气缸，也是很惊喜，电镀陶瓷钢，这个钢还特别眼熟，我之前在江门的朝阳气缸里面见过，我还拍了个视频，你们看一下这右边的信息，23年的12月27号，2X600是1月11号发布的吧？所以当时好奇，我当时问朝阳气缸里面的人，我说这个是什么缸？他们还神秘兮兮的说啊，不能说不能说。哎，你看你们还不说，这发动机都被我拆到了。呼吁一下朝阳气缸啊，还有几个缸你们没交代明白的，就赶紧告诉我吧啊，反正早晚我都得知道的。看这个电镀陶瓷钢，不仅耐磨，散热也好，灯光一打看起来也漂亮。看一眼活塞，活塞是没上锻造活塞，裙部是刷石墨，顶部是做了微护氧化正挺的活塞。顶部给它洗一洗，这微护氧化就看起来比较明显了吧。再看一眼活塞环，是东亚的 PVD 工艺的活塞环，不大好拍，勉强能看到。拆到这里给它讲一下它的构造。这个机体呢，确实看着跟本田500是一样的，应该是中缸下面这一块，但是呢，它是分体式的缸，中缸可以单独拆下来的。本田500呢，中缸跟上箱底是连在一起的，然后呢，缸头就整个不一样，相当于是整个配给系统都改了。拆到这里我就想说一句啊，赛克龙你疯了，你2万多块钱这个配置，你说你是为了卷同行，能理解，但是你们自家也有个401吧？咋的？401不卖了，还是401也要开始卷呀？说实话，我在拿到这台机器的时候，最多认为跟友商500多排量那个用料应该是差不多的，说实话让我意外了。这个之前担心卷价格，零件会减配的，你们看看赛克龙这个操作，你们会怎么认为？看一下的连杆瓦，祥生贝克的瓦片，是同基瓦。把曲轴给端下来，看一下曲轴的成型方式，大家看着凸起来的宽的，确定是锻打的曲轴。然后石龟链，日本 DRD 的，这个赛克龙，你是懂车主心理的。再看一下曲轴瓦，曲轴瓦也是祥生贝克的，这是它的平衡轴，也采用了错齿。看一下它的轴承，增程喜欢用人本的，果然呢，这个轴承就是人本的。它的平衡轴轴承呢，是我们台湾省的 TPI 轴承，然后主轴轴承也是 TPI 的。好了，拆解完成，来个总结。相对于2万多价格，比较惊喜的就是这个合金钢又氧化处理的凸轮轴， DRD 的石龟链和电镀陶瓷气缸，以及气门挺度的 DLC 处理，还有这个富士的离合。有啥缺点呢？就是感觉发动机做的重了些，由于还没骑过这个车，
所以你们要问我有其他缺点呢，等车主们给反馈吧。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本期就到这里。